皮皮、皮小妹，好玩的游戏就要开始了，叫上你的爸爸妈妈一起来玩吧。谁把谁吃掉？扑克牌比大小，数字大的可以把数字小的牌吃掉，得牌多的人赢得游戏，输的人要被贴纸条。输掉的人可是要被贴纸条的，你敢接受挑战吗？哼，谁怕谁。皮皮和爸爸用猜拳来决定谁先抓牌。石头剪刀布，耶，我赢了，我先来。一二三，看谁大。哦耶，把你气大，把把气吃掉了。好吧，为什么芭比气大？因为芭仔气后面了。上把你赢了，这把你先抓牌。一二三，看谁大！哦耶，六把九吃掉。六能把九吃掉吗？比比看看。好吧，六没有九大。给你。爸爸，我帮你数吧。爸爸有八张，皮皮有十二张，皮皮赢了。扑克牌里有很多数学问题，数字的大小就是其中之一。宝宝比不清楚时，可以准备些瓜子、葡萄干，边数边比。